今天我想请各位聪明的朋友帮我出主意，说服一下毛毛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我们就要离开巴素，前往然乌湖了。在离开前，我们为需不需要给房车加满水再走，争论了差不多半个小时。因为现在的停车场是可以免费加水的，到了然乌湖那边需要花5块钱。我们这台房车加满了水有500斤。这边到然乌湖的路程是100公里左右，我的意见是把水放空了，车身轻一点，油耗肯定更省。虽然我不知道能够省多少，但我觉得100公里怎么也能省10块钱吧。但是毛毛觉得省不了那么多，花钱加水不值，所以我们俩一直为这个事儿一直争论到了现在，也没有一个结论。但是我坚定地认为我是正确的。想请朋友帮我们分析一下，到底是谁对谁错？遇到这样的情况，你们会怎么选择？最后我们商量的结果就是把水箱加一半。那现在我们收拾收拾，就准备出发了。我们刚开出来2公里，就发现这个车的左前轮出现了异响。而且是很明显的异响。现在我们要找一家维修厂去看一看。毛毛在咨询他朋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这可以拧开吗？你朋友怎么说的？他给我说那个不用4驱的话应该是4×2的位置，但是我刚刚发现它一直都是4×4，所以我们从来都没有关过，不知道这个事儿。现在怎么办？现在就是再开一下，再开一下试试。估计是里边的离合或者弹簧断了。那先开一下试试吧。对。现在我们就去汽车厂，刚刚找了好几家，都说他们修不了，让我们去县城里去问。它的问题是什么？就是轮胎上面有一个4×2和4×4，4×2就是2驱，4×4就是4驱，对吧？对。但是我们的档位一直在4×4上面，那个其实是平时我们开的是2驱，然后档位又在4驱上面，可能就这样对它有磨损吧。这个4×2的时候它就没有响，4×4的时候它就会响，响声给你听一下吧。漏啊，听到了这个声音。现在一直不是空运。要多久？空运的话，正常的话就是今天发明天到，但是你这个空运费的话，要交几百块钱。不空运的话，大概就是3、4天。3、4天，多少钱呢？大约要200多。 3天等得太久了。那就没办法，这巴苏线都没有货，你这个很少遇到就是。刚才那个师傅说，整个巴苏线都没有货。如果是发空运的话，光运费都得好几百。但那个东西维修下来可能就是个200块钱左右，所以我们决定就暂时用2驱往拉萨走吧。去拉萨反正也得待几天。对，到了拉萨就算它没有货的话也可以等。那我们现在就继续往然乌湖出发咯。巴苏县的旅游资源其实挺丰富的，虽然县城里面没有什么好玩的，但是县城周边有非常多有名的景点，比如说怒江72拐、来古冰川、多拉神山等。今天我们要去的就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地方——然乌湖。我们现在终于到然乌湖了，这里海拔是4000左右。湖水没有特别漂亮呀，但是对面的冰山特别的美。现在我们准备去找一个窝窝点，把车住下来，在这个地方玩2天。终于找到了一个驻车地，然乌湖的停车位真的不好找，明天带大家去逛逛。然乌湖是我们本次藏之旅的第一个高原堰塞湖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是小雨，你旅行上的好朋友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，你的支持是对我们最大的肯定。那下期见，拜拜。